换门装镜子。这个 case 是在 downtown， 这里有一个门破了一个这么大的洞，你说补吧也行，但是呢这次呢因为客人可能要卖房，然后索性把这门换掉。这种门其实补也 OK， 应该问题不大。然后把门换掉，然后我已经帮客人从这个 Home Depot 买了一个同样 size 的32×80的门，然后一会儿呢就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然后与此同时呢，把这镜子呢挂在这个墙上，这墙呢比较脏，就不做处理了，就给它用镜子遮一下丑就行了。这就是业主的要求，好吧 ？OK。好，现在这个门呢就做好了，并且都有好漆了，正反面。这个是个新门，这个是个新门，锁上。没有问题啊。然后与此同时呢，这个镜子呢也装上了。好的 ，OK。